欢迎回到宝格丽对谈。那今天晚上我们还请到了一位，无论是在工作当中，还是说在生活当中，都持续给大家带来惊喜的朋友。我相信很多朋友已经猜到他是谁了，对，他就是宝格丽的品牌大使张凌赫。来，欢迎凌赫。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张凌赫，很高兴今晚能够在宝格丽的直播间和大家见面。来，第一个问题还是想，很多朋友可能想问的就是，凌赫最近都在忙些什么？最近刚刚有新剧上了，然后也播完了嘛。前段时间也一直在忙新剧的宣传。最近也是准备收心，迎接下一份工作了。我说实话，因为我相信你现在无论在工作或者说在生活当中都是非常紧凑的。是。但是见过凌赫很多次，之前也见过，我觉得你反而状态比之前来讲更好了，更松弛了一些。所以我很好奇，怎么做到的？其实这2年，除了工作之余，也在进行自己的爱好的一些探索。所以说，相比之前会更好的平衡好我自己的工作状态和自己的个人生活。对，就是爱好的话，能够让自己开心起来，放松下来。对，对，而且在工作之余有爱好的话，也可以分散一下你的注意力，让你自己投入到工作状态的时候会更加专注一点。我觉得这点真的是非常好。那说到爱好呢？我会看到很多的照片啊，就是你其实经常会拿那个相机，是到处在拍照，是不是？是。跟大家说一下为什么这么喜欢拍照？拍照也是我最近一个新的爱好，一方面是比较喜欢研究摄影设备，另外一方面的话，其实拍照我也是最近才开始研究的嘛。我觉得用照片来定格一些美好的画面，也是平时生活中不可多得的一些瞬间。那说实话，你觉得摄影这件事情跟你做演员的这个状态来讲，有没有一些相通的地方？有，因为演员或者说，我在面对这些镜头的时候，也会涉及到一些镜头的运用啊，或者说它是，画面的美感啊。所以说我自己学习的摄影，对这方面有了研究，对我自己的表演或者说日常生活中工作也会有一定的提升。那我相信，因为就是都是用镜头去观察生活嘛，那做演员来讲，可能要观察到生活中一些很细腻的一些地方。是的。所以我想问一下，是不是这种能力也延伸到了做演员的一些专业的这个层面？当然，用镜头记录下美好的画面，其实也是观察生活的一种。而且有了这种习惯，养成这种好的状态之后，我才会敢于去突破，敢于去实现一些新的挑战，或者是新的一些尝试，对不对？好，说到一些新的尝试啊，其实因为我一直在关注你嘛，我觉得这2年你自己在角色上面就一直在做一些新的尝试。是的。而且呢，也是作品被越来越多的朋友们喜欢和认可。那在作品当中呢，去寻求一种突破，是不是你自己的一种动力？当然，对于演员来说，遇到新的角色，遇到不同类型的角色，其实是非常幸运的。这是一种突破。另外一种突破，我觉得是在作品内的突破，就是说，如果有一些角色可能是你之前遇到过的，但是你也可以在相同的工作当中突破以往的自己，就是相比之前的自己，你可以尝试更多新的东西。在相同的角色里面，你也可以寻求一些不同的尝试。那说实话，我真的觉得你对自己的要求是很高的，就是哪怕有一些你觉得类型上有一些雷同，但是你可以演出不一样的风格来。对啊，因为我现在去回看之前自己的作品，也会觉得在某些方面可以做得更好。那现在如果我再次遇到这样的角色，我也会尝试去突破以往的自己吧。但说实话呢，我觉得现在的机会应该相对于过去来讲是越来越多了。当然。那在选择一些角色的时候，会不会有一些不一样的标准？还是不变的，就是下一个角色能不能让自己，有更宽的领域，能不能把自己本人撑开一些，是我选择角色比较重要的一点。就是你看这个角色，第一件事情是不是能够打动你？第二就是能不能让自己再往前走一步？这个是你现在非常非常看重的，对吧？是的，是的，就我刚刚说的撑开嘛，就不仅仅是说角色类型上面的不一样，可能在角色本身以内，我也可以去尝试改变一下我以前的习惯，能不能让观众可以看到不一样的我？对。
那有没有哪一类型的角色确实是以前不太敢去碰的，但是现在对于你来说，哎，我可以试一下，我可以挑战一下，有没有？不太敢去碰的？没有。还真没有不太敢去碰的。但是我之前也说过，我有不太会去过快的去尝试的角色，就是一些比较超越我自己现在个人阅历的、经历的。对，我不能够去够一些我说实话现在能力达不到的，这样会有一些，反正我对我自己的要求就是做不到60分或者做不到70分，我就不会去尝试。我真的觉得你这一点的话是非常的真诚的，是，就是不是所有的人都可以像你这样很真诚的去面对，哎，这个可能就是我现在达不到的，对，我可以再等等。可以再等一等，对，不急，不急，不能心急。对，我觉得这一点是非常真诚的，不是所有的人都可以勇敢的说出来的。是。但是随着这个角色越来越复杂，你有没有好奇过，或者说是你有没有担心过，哎，观众会怎么去看待这种变化？举个例子啊，比如说年龄跨度比较大的，或者这个角色真的是非常非常复杂的。就你会觉得说，哎，跟以往的形象好像突破太大了啊。在尝试之前会有，在去挑战之前，我会担心说，哎呦，我去这一次挑战了这么大的改变，大家对我的这个人的理解会不会有我做不到的地方？就是说，大家对我的包容度有没有那么大？但是虽然说有这种担心，但还是会去做，因为你如果不做的话，也没办法看到观众对你的反馈嘛。所以说每一次新的角色出来，大家说哦，原来张凌赫在这方面还能演成这样，或者说张凌赫还能驾驭这样的角色，对我来说是一种非常非常大的鼓励。那能不能说这个也是支撑你去完成一步一步的这个角色的突破？这个是一个很大的动力在里面。当然，敢于犯错，勇于犯错，在面对挑战前，难免会有一点担心。不要害怕这种担心，勇敢的去跨出这一步，这是很重要的。但说实话，这个话题我之前也跟别的嘉宾有聊过，关于这个选错的这个问题。因为很多人他其实不敢突破的时候，我觉得不管在哪个层面啊，比如说你选择角色也好，或者说你选择另外一个赛道也好，那有些朋友想换一个工作也好，他们其实就是对现状来讲不是太满意，但是他们又很纠结。因为他怕做出这个选择，选错了这个选择，这个结果是他不能承受的。所以我想在这个方面，你有没有自己的一些心得？就你也不怕？首先得想清楚，就是你不能像一个愣头青一样，真的是一股脑把以前的所有东西都摒弃掉，去闯一个自己完全捉不到的或者摸不到的地方。这个我觉得是不能够提倡的。这个是你很理性的一个地方。对，首先你得对你踏出的这一步有所期待，有所规划。其次你得喜欢上这个东西，这个很关键。我觉得热爱是很重要的一件事儿。是你不管怎么样去冒险，怎么样去突破自己，你往前走的那个区域一定是自己热爱的。就好比说我去选择一个新的角色，选择演一个新的题材，如果这个题材不是我心底里认可的，或者说自己心底里去向往的一个东西，我觉得去做也不会做得很好。所以就是只要是认定自己所爱的去做了，想清楚了，勇敢的去做，就是不后悔了，对不对？对。好，那再继续说到，我注意到今年你还做了一件特别有意义的一件事情，就是拍了公益的纪录片《零碳未来》。我看了，是不是只有3集？只有3集。因为我就看到3集，我说会不会还没有出来？纪录片嘛，纪录片嘛，对。那说一说，跟大家介绍一下这个纪录片里面讲的是什么样的一个内容，好不好？主要讲的还是探访我们国家新能源发展和生态保护的一些成果。然后我去了很多的地方，也跟着当地的一些工程师啊，或者说当地的工作人员去，看了一下他们的工作环境。其实对我来说是一次非常非常大的成长。对，我有看到一集，因为你说你是在无锡的太湖。对，从小在那儿长大，是，所以那个太湖当时就是环境比较恶劣，然后那个工程师他们想了很多的方法去解决，你就全程是在观察，而且我发现你很棒的一点，可能是接触到你自己以前学到的这个专业。其实你在这个纪录片拍摄过程当中的时候，很多工程师跟你说的话，其实你是理解的，而且你问出来的问题也是非常专业的。是我。
以前的学习过程当中，对这方面的知识有所涉猎吧。但当然这是一方面，另外一方面是我其实确实对这一个领域还是喜欢的。还是喜欢的。对，所以说在做这个纪录片，在做这份工作的时候，我是非常有动力去做，就跟着他们一起去工作，然后也非常有动力去突破以前的自己，去探索一些我未知的领域。就聊到现在呢，我会发现林鹤身上有2个特别有意思的突破时刻啊。那第一个，大家可能都知道，林鹤学理工的，对不对？理工男。那后来呢，完全选择了一个不同的方向，去当了演员。是。那第2个突破呢，是当了演员之后呢，又有机会回到这样的一个领域，又拍了这么一部这么有意义的纪录片。就说的这个纪录片里面，它的内容是跟你以前学的专业其实是有一些挂钩，有挂钩的，有相关的。所以这2次的选择其实都不是说推着你往前走，而是你自己主动跨出去的，是一个主动的一个选择。对，所以我特别好奇的是，你做这些选择的时候，驱动你的那个核心的原因是什么？2个方面。比如说先说第一个吧，我从以前的专业到演员。对，这个跨度太大了。对，这一步驱动我的动力是好奇心。因为说实话，以前在学习的过程当中，并不知道演员是一个怎样的职业。对，所以说我非常想去探索一些我未知的东西。所以就跨出了那一步。这一步是好奇心驱动我的。对。第2次，我从演员的身份再次回到我以前的专业，去探索一些我以前可能没有学到底的东西。这一步是热爱。对，因为我喜欢这个专业，我对这方面的专业知识有探索的欲望，我非常想去了解更多的东西，所以说我就跨出去了。所以你觉得这个之间是不冲突的？当然不冲突，因为都是自己爱的一些事物和事情。是的，是的。那在迈出那一步之前的时候，你自己觉得心里是有底的，还是说其实也有怀疑，也有不确定的时候？每一次都有，每一次都有不确定的时候，每一次其实底气都不是非常的足，但是也是想明白了，就是也是怎么说呢，做了小小的调研，对，也是了解了一下这个行业，了解了一下，我该去做些什么事儿，我才会去跨出那一步。但我很好奇啊，就是因为学了那么久的这个专业，包括学理工方面的知识。那选择要去做演员的时候，我相信家里人肯定是非常诧异的。是，当然。所以我也很好奇，当时你听到一些比如说质疑的声音啊，或者是说家里人对你的不理解啊等等，你是怎么去克服的，或者说你是怎么去说服他们的？爸爸妈妈或者说家里其他的亲戚朋友对我这种选择，他们可能担心比我自己还多，就是他们觉得很冒险，很冒险。他们说，第一个，他们也不知道这个行业是怎么样的，所以说对他们来说，可能我的孩子去走入这个行业，他们也没办法保护我。这是他们担心的。第2个点是，他们会觉得你以前学了这么多年这个专业，再去突然跨领域的去进入另外一个行业，你自己完全是不一样的。对，你自己得经历多少的一些磨难，或者自己得经历，自己肩上得扛多少的压力，他们会担心我自己的状态。但是我跟他们说的是，其实如果我不走出这个舒适圈，如果不去探索未知的领域，其实我的眼界会变得非常窄。就算我这一步是错了，但是我踏出这一步之后，其实我可以让自己看到更多的东西，对我以后的职业生涯，对我以后的人生来说也是非常有益的。那可以这么讲，你是想得很清楚，因为我还年轻，我想要面对一些新的东西，我想去挑战它，而且我有一定的时间，有这个容错的这个空间，有试错的机会。对，而且最后你会发现说，不管它是成功还是不成功，对于人生来讲，它都是一种体验。当然，都是经验嘛，都是经验是最可贵的。所以我们刚才有聊到说，你平时的一些摄影啊，包括说你观察生活也好，参与去拍摄这个纪录片也好，这些尝试，现在看来其实都是在慢慢的拓宽你的一些边界，对不对？没错。所以我很想问你，你是怎么看待我们今天的主题突破？突破。对，因为我们今天的主题呢就是突破。那宝格丽140余年，它做的很重要的一件事情就是突破边界。突破其实就是
说到底，本质上面就是勇于突破以前的自己，让自己的眼界打开来。你刚刚说的那点非常对，就是拓宽自己的边界。其实对个人来说也好，对于宝格丽来讲也好，其实就是把自己的边界打得越来越开，让更多的风格、更多的状态、更多的人都可以包含到自己身上来。就像宝格丽有很多不同的产品、不同的珠宝一样，它可以适合很多不同的人种，人群，然后人的状态、人的情绪、人的气质，对。那说到这儿呢，我正想说，宝格丽呢，它就是把突破呢刻在它的 DNA 里面，是这样的一个品牌。那刚才你也说到了，宝格丽有很多的突破，它有很多不同的系列，有没有哪一个的设计是特别打动你的？打动我的，都打动，都心动。怎么办？10个手指，2只手都非常打动我。当然，我最喜欢的还是灵蛇系列。它的那个灵蛇图腾，我觉得非常非常的有特点。对啊，它既有冲击感，又不失美感，因为它的线条我很喜欢。它有那种灵蛇的灵动，但是又不失那种线条的那种。我找一个形容词哈，它有点像建筑的建模。哎，建筑的什么？建模。建模，对不对？对，非常非常的有建筑结构的美学。是，你抓住了宝格丽它设计的一个精华、一个精髓所在。是吗？是这样的，我觉得说的非常的好，而且这个林禾真的，我发现说你是一个好奇心很强的人，因为你生活中有很多不同的尝试，所以我觉得丰富了你很多，让你现在看起来就是我在跟你对谈过程当中的时候，我会发现说，哎，林禾成熟了很多，而且魅力也比以前增加了很多，这个真的是一件很好的一件事情啊。那我们再说到。说到这个，刚才说到宝格丽在突破方面，它的设计方面给你很多的一些感触，包括说你自己喜欢的一些风格，穿搭，我们也注意到了，你有很多出圈的一些风格和照片，所以在风格上面，就是在其他方面，你是不是也在尝试一些新的东西？不同场合我会尝试不同的风格，现在也在加紧的突破自己，想让自己在同一种风格里面也展现出不一样的自我。哎，我发现你是喜欢在一个就是怎么讲基础的东西上面，你其实不是说完全去改变，但是你喜欢往里面、往深的去走，内疚，对，去挖掘同一种风格，或者说以前有过的状态，能不能展现出不一样的东西来？你看，这个我说实在话，一个人风格的尝试就是一个用外在的方式去呼应内在的变化，就像你刚才说的演戏，哎。我现在如果说接到跟以前雷同的角色，但是我还是希望挑战一下，我能不能够演出不一样的感觉？你不觉得这个之间是相通的吗？对，而且就说到演戏，然后又回到宝格丽，其实也是一样的。我在佩戴宝格丽珠宝的时候，其实也有不一样的尝试。比如说同一个系列，可能它戴在身上会有它自己的风格，但是你把它不同的组合一下，它就会展现出不一样的气质来。是。说到这个尝试新的风格，很多朋友也在说，哎，好像觉得突破必须是一个很大的动作，然后要完全换一个风格，是不认识自己。我觉得也大可不必。其实很小的一个细节，比如说你之前没有戴过的一枚戒指，对吧？你或者没有尝过的任何一种搭配的一种方式都可以。那说到这个珠宝和穿衣的搭配啊，这个我相信直播间的朋友可能也很好奇，就是你自己搭配的过程当中是完全根据当天的心情去定的，就是我今天想怎么穿我就怎么穿，还是说你有自己的一套搭配的逻辑？比如说什么样的穿衣风格，我就要搭什么样的珠宝，这个之间是有框架的，是有一个怎么样固定的一个呈现的形式的。你说有框架吧，它其实有框架，但是这个框架具体是什么，我也说不上来。就比如说我平时穿衣服，我穿卫衣的时候，对，你穿一个单调的卫衣会显得比较无趣。但是这时候如果你如果戴一条 B01 的项链，我觉得就会全身有一个点睛之笔在那儿，大家看你的时候就会有视觉重点。但是呢，如果你今天不穿卫衣了，你今天换件衬衫，我就可以在 B01 项链的基础上面再搭配一个灵蛇的项链。这种细节上面的小小的改变，它不会让旁人觉得突兀，但是又会觉得
今天风格有变化哦，不一样哦，我知道看你看哪儿喽。所以基本上你是一个比较喜欢跟着自然的状态去走的人，对不对？我还是我，大家还是能看出是张凌赫，但是呢，你身上的一些细节的变化会让人觉得哦，你今天跟昨天的你不太一样，这就会吸引别人的目光。对，说到今天，我们再回扣我们的主题啊，因为在对谈部分呢，基本上我们快要结束了，我们回扣到这个突破这个主题。那我觉得凌赫，我觉得你的突破真的就是一种怎么讲，去丰富自己，不给自己设限，对不对？对。然后可以有不断的创新，但是又是在拓展自己的这样的一个感觉，是不是？没错，就不用强求自己说去完全换一种风格。但是你在自己原先的风格上面做一点点小小的改变，这也叫突破。这个真的是一个非常好的方法，我们也很感谢凌赫的分享。我觉得凌赫今天说出了宝格丽饱含时代的一个精神，就是真正的突破呢，是让自己变得更加的丰富一些，更多面，在传承当中呢，不断的去创新，不断的去拓展自我的一个边界。而且，当然，凌赫也是希望每一位朋友都能够找到属于自己的一种表达的方式。那接下来的环节呢，我们其实准备了一些宝格丽不同系列的珠宝，会继续呢和张凌赫来探讨关于风格的更多可能性。所以千万不要走开，一会儿见喽！一会儿见。